大家好，我是薛妈，欢迎你来到我的频道。在看视频之前，请给我点个小爱心，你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。冬季气候干燥，我们的嗓子本身就会很干痒，再加上疫情特殊时期，最近遍地都是小阳人，然后最严重的症状就是咳嗽，只要嗓子咳嗽几声，身边的人都会高度紧张，不管是感染病毒还是季节性流感，长期咳嗽的话对身体都不好。俗话说疾病论头医，我们便会买各种药来吃，想让咳嗽的症状减轻一些，但是效果甚微。其实是药三分毒，药补不如食补。作为一个阳康的人，强烈推荐大家买一些山药。山药也叫淮山，这真的是一个宝藏食材，它具有止咳化痰、润肺去燥、抗菌消炎、排毒利尿的功效，可以提升身体免疫力，助力大家早日康复。下面随着我的视频一起来看看怎么做的吧。首先我们准备一小节山药。山药是冬季很好的养生食材，中医认为山药味甘性平，具有固肾养肺补脾益精的功效，还可以治疗一些疾病，是物美价廉的食物。山药适合一般人群食用，特别适合糖尿病患者、腹胀病后虚弱者、慢性肾炎患者、长期腹泻者食用。特殊人群比如孕妇、产妇、婴儿都能吃山药。第一，山药可以益肺止咳。山药含有皂带、粘液质，有润滑滋润的作用，故可益肺气、养肺阴，治疗肺虚咳嗽、久咳之症。第二，可以延年益寿。山药含有大量的粘液蛋白、维生素以及微量元素，能够有效阻止血脂在血管壁的沉淀，预防心血管疾病，取得益智安神、延年益寿的功效。第三，可以健脾益胃、助消化。山药含有淀粉酶、多酚氧化酶等物质，有利于脾胃消化吸收的功能。无论是脾阳亏或者胃阴虚都可以食用。第四，可以降低血糖。山药含有粘液蛋白，这种成分能够有效降低血糖的作用，是糖尿病食疗非常棒的食材。糖尿病患者进食山药的时候切勿过量，过量的山药会转化为糖分，从而明显提高患者的血糖水平。第五，可以滋肾益精。山药含有多种营养素，有强健机体、滋肾益精的作用。但凡肾亏遗精、妇女白带多、小便频数等皆可服之。山药清洗干净，去掉皮，把它切成薄片。切好的山药片放入碗里备用。接下来准备几个马蹄。马蹄含有粘液成分，有生津润肺、化痰利肠、凉血化湿的功效，因此有地下雪梨、江南人参的美誉，是秋冬季节补肺润肺的上等佳果。马蹄的功效有哪些呢？第一，生津止渴。马蹄味甜多汁，又富含粘液，是具有生津止渴的作用，能帮助清除胸中烦闷，缓解热病经伤、口渴。第二，利肠通便。马蹄含有粗蛋白淀粉，可以促进大肠蠕动，临床上常用于改善热气引起的食积、皮满和大便燥结等。马蹄煎水可以利尿排淋，也是尿道感染患者的食疗佳品。第三，清肺化痰。马蹄性寒，适当食用可以清除我们体内肺部的燥热，含有的胶质成分也丰富，吃起来有滋阴润肺的功效。对于肺热应气的咳嗽、上火的症状、咽喉肿痛、喉咙干痒等症状都有很好的缓解作用。第四，可以降低血压。马蹄加鲜藕汁、梨汁、鲜芦根汁、麦冬汁一起称为五汁饮，可以用于生津消热，降低血压。第五，可以促进骨骼发育。马蹄中含有的磷是根茎类蔬菜中比较高的，能够促进人体生长发育和维持生理功能的需要，对牙齿骨骼的发育是很有好处的。
去掉皮的马蹄清洗干净，切成薄片，放入碗里备用。接下来准备1小节白萝卜。第一，白萝卜的作用可以提高人体免疫力。冬季空气干燥，天气多变，容易引起感冒等多种疾病。适量食用一些白萝卜可以起到一定的预防作用，因为白萝卜中含有丰富的维生素和微量元素锌，有助于增强机体免疫力，提高抗病能力。第二，可以降低血脂。白萝卜中含有能诱导人体产生干扰素的多种微量元素，长期服用新鲜白萝卜汁可以降低血脂、软化血管、稳定血压、预防冠心病等。第三，可以止咳化痰。白萝卜煮水能够止咳化痰。平时人们出现咳嗽、痰多等不良症状的时候，可以把白萝卜切成细丝，放入锅里煮好，加入适量冰糖，取出过滤得到的萝卜水，降温，直接饮用。一天当中可以饮用多次，能让人们咳嗽痰多的症状很快减轻。第四，可以消食化积。白萝卜煮水喝可以能够促进人体代谢，能为人体补充丰富的消化酶，可以增加人们的食欲，也能缓解积食，促进身体内食物的消化与吸收。另外，它含有维生素 B 和微量元素钾与镁等营养成分。接下来准备一个砂锅，把白萝卜、马蹄、山药全部放入砂锅中，加入适量的清水，盖上盖子，大火煮开，小火煮上20分钟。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容易，如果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，麻烦动动您发财的小手，给我点个赞，或者在视频底下留言加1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。时间到了之后，我们打开盖子，加入1块红糖，把红糖煮至融化。红糖性味甘甜温润，归经脾胃，具有补气血、健脾暖胃、缓中止痛、活血化瘀的作用。煮好的马蹄萝卜水，我们可以直接把它装入碗里。白萝卜中含有丰富的维生素、膳食纤维，有清热解毒、润肺等好处。马蹄可以清肺化痰，它不但能清除肺热，还能消除肺部与气管中的炎症，而且它还含有大量的天然粘液物质，能生津润肺。它对人类的肺燥以及咳嗽、痰黄等不良症状有一定的调理作用。好啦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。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，欢迎您的订阅、点赞、收藏、转发，也非常感谢您的观看。我们下个视频见。